大家好，我是美姨妈妈。秋天的天气非常的干燥，大人和小孩都很容易感冒、咳嗽，甚至咽干不舒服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非常好的清润汤，秋冬天多炖来喝，效果非常的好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小把的百合，百合用新鲜的、干的都可以。如果是干的，我们先给它浸泡半个小时。接着，我们再来准备一个鸭嘴梨，用这种鸭嘴梨来炖汤是最好的。梨我们先把它放在碗里，再放入一勺食用碱，让它浸泡10分钟。食用碱有清除农残留的作用，如果嫌麻烦的，你可以直接的削去外皮。把梨搓洗干净后，我们再用流动水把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我们把它放在案板上，再把梨切成4瓣。梨的核我们要去掉，要不煮出来的汤有点发酸。然后把梨切成小块，切好后把它直接放入炖锅里。我们再来准备一条香蕉，香蕉我们最好要买那种熟透的。香蕉的这种做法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呢？用香蕉和梨一起炖，秋冬天我们多喝一些，对我们的身体非常的有好处。现在我们把香蕉切成小块，切好后也一起放入炖锅里。把浸泡好的百合也一同放进去。再加入一些老冰糖，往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水没过食材就可以了。然后盖上盖子，放入炖锅里，我们让它炖1个小时。1个小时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一股很浓的香蕉味道。这道汤的口感清润香甜，還是挺好喝的。如果我哋平時肺熱咳或者喉嚨乾咳，都好有效嘅飲呢個湯。冇事嘅時候都可以成日燉呢個湯嚟飲，可以預防咳嗽、潤肺。這個湯無論是大人小孩都適合喝。在秋冬這麼乾燥的天氣裡，我們可以多燉一些這些湯給家人喝，能起到潤肺的作用。而且还有保护嗓子的效果。我们把汤先盛入碗里，稍稍放凉后就可以喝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